高主教，哎，这些年我们一直培养你，重用你，但是你不争气啊。现在你们教区多数主教神父都加入三自爱国会了，是，就陈明德负责的五个县到现在还没加入。你这工作是怎么做的？你给我保证几次了？刘部长，你是知道的，我是坚决拥护党的领导，拥护国家宗教政策的。是啊，这几年为了让陈神父加入三自，我没少做他的工作，可他就是认准一条道，这人呐，太顽固了。哼，一个神父还拿他没办法了？他再不乖乖的配合，不加入三自，你们可以举报他，我们把他拘留起来，好好教训教训他。明白，明白。这次我一定想办法解决，不能再由着他了。那最好。天主耶稣说，凯撒的就应归还凯撒，天主的就应归还天主。阿门。属撒旦的就投靠共产党，我们属天主的就顺服天主。阿门。顺从共产党加入三自，到底合不合乎天主的意思？共产党是无神论，是抵挡天主的，他是撒旦教，是天主的仇敌。阿门。我们要按照天主耶稣的话，认清撒旦的丑恶嘴脸，弃绝撒旦，绝不能顺从共产党加入三自。阿门。我们要为天主做活的见证。现在天主耶稣马上就要回来审判万民，赏善罚恶了，咱们要祈祷等候，远离罪恶，迎接天主归来。阿门。这些年我们守不住天主的诫命，都活在罪中，犯罪告罪，主教神父拉帮结伙争权夺位，多数人都选择顺服共产党，加入了三自，背叛天主。确实是这样。是啊，教会发展到这个地步，已经没有圣神做工了，圣殿也变成贼窝了。天主耶稣说，如果你们不悔改，你们都要同样丧亡。阿门。现在我们就是要遵照天主的旨意，跟随天主，绝不能听信共产党的鬼话，加入三自。好了，你不要讲了，你不顺服高主教的安排，不加入三自，还敢在教堂里公然跟主教唱反调，这是对主教的污蔑，是大罪。对，就是你敢攻击主教，这就是大罪。主教让加入三自是为了保护教会免受共产党的迫害，也是为了能让教友自由的敬堂念经。对，主教这么做是对的，我们就应该听主教。对，没错。主教让我们加入三自，这不代表天主的意思。是，陈神父带领咱们坚持教会原则，顺服天主，这有什么错呀？就是啊，高主教让我们加入三自，就是投靠共产党，就是背叛天主。是啊。哎，你这话就不对了。我们信天主就应该顺服执政掌权的，现在是共产党执政，共产党是保护宗教信仰的，我们顺服共产党就是顺服天主。对，你说顺服共产党就是顺服天主，这是谬论。对，是谬论。共产党是撒旦教，是天主的仇敌。对，谁顺服共产党加入三自，谁就是背叛天主，就是天主的仇敌。对对对，加入三自就是天主的仇敌。大家听我说。大家听我说，我们信天主就应该听天主的话。
阿门。就不应该听人的话，受人辖制。对。圣经上说，听天主的命，应胜过听人的命。阿门。我们只听天主的，不听人的。对对。我们只听天主的，绝对不能听人的。你别说了，你不顺服高主教，就是不顺服天主。我们不听，赶紧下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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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里是敬拜天主的地方，你们闹什么？你们还有没有点敬畏天主的心？高主教加入三字都是为了我们。对，你攻击污蔑主教就不行。对，不行，把他拉下来，赶出教堂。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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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别吵了，听我说。是啊，这里是圣堂，是恭敬天主的圣殿。是啊，你们在圣堂里闹事，这让天主愤怒啊！就是，别说了。今天不把你赶出教堂，这事就没完。没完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这圣殿里都是坏，你们就是魔鬼，就是魔鬼。你说谁魔鬼？谁呢？你要干什么？今天晚上你看看，办事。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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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干什么？你们干什么？信天主吗？开门走！关门走！你哪相信全是骗人？你们这是魔鬼撒旦！把这些人带走！是是，教堂是我们的，想来就来。天主啊，求你驱逐魔鬼，洁净你的教会，洁净你的圣殿。赶出去！宗主教。现在高主教和多数神父都加入了三字，这合乎天主的圣意吗？天主耶稣说，凡不由门进入羊栈而由别处爬进去的，便是贼，是强盗，由门进去的才是羊的牧人。天主耶稣才是羊的门，三字可不是正门呢。主教神父为什么非要走共产党这个邪门？这是不是出卖教会、背叛天主啊？哎呀，你维护圣教会的利益，我赞成。以我的观点，三字爱国会能不加入就不要加入。但是，共产党他不给人信仰自由。你不加入三字，他就要镇压你，抓捕你，关闭教堂，遣散教友，那教会还能存在吗？没办法呀，为了保全教友，咱们就得应付共产党，不能硬来。加入三字这事儿，我已请示过教宗了。教宗怎么说呀？教宗说，中国教会是个特殊情况，为了教会的发展，应该以智慧的方式与政府合作。天主耶稣说，你们要机警如同蛇，淳朴如同鸽子。共产党是无神论，对他就得讲智慧。高主教，哎，我按你说的做了，可多数教友都站在陈明德一边，不听我们的呀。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哎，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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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陈明德，你藐视主教，不加入三字，赶紧滚出教堂！来，不如在圣关键闹事。出去！我让开！废话！陈明德，现在滚出去！出去！你们这些土匪，你们就不怕被天主惩罚吗？天主的刑罚？我看你是打人！打人呢！打人呢！干什么？打人呢！你们疯了！打人呢！你们还是信天主的吗？你们也太恶毒了！你们这些魔鬼，把他们轰出去！
出去！说人出去！出去！陈明德，出去！说陈明德，出去！你家三字，这事就没完！出去！没完没完！天主耶稣啊，主教神父都加入三字，投靠撒旦，把你的店变成了贼窝。这个教堂我实在待不下去了，我要离开这里，寻找属于你的教会。愿天主带领我。神父好。哎，陈神父。哎，我们家来两个传福音的，他们说天主耶稣已经回来了，你看咱们要不要考察呀？是传灯火闪电呢。嗯，走去看看。这几年啊，我一直在寻找圣神做工的教会啊。前段时间听说东方闪电见证天主回来了，我就想寻求寻求啊。哎呀，感谢神啊！没想到在这儿遇到你们了。嗯，感谢神，这都是神的安排呀。两位弟兄，你们快说说东方闪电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好，主耶稣说，闪电从东边发出，直照到西边，人子降临也要这样。因为人子在他降临的日子，好像闪电从天这边一闪，直照到天那边。只是他必须先受许多苦，又被这世代弃绝。阿门。现在这位人子已经显现做工了，就是道成肉身的全能神，震动了整个世界，也震动了整个宗教界。全能神发表了彻底拯救人类的一切真理，如同大光在东方显现，然后像闪电一样直照到西方。短短几年之内啊，全能神发表的真理不仅传遍了中国，传遍了亚洲，也传遍了西方的欧洲和美洲。这就是闪电从东边发出，直照到西边的意思。东方的闪电震动了整个宇宙世界，越来越多的人呢，读了全能神的话，都认定是真理，就是神的声音，都归向了全能神，都看见了救世主已经回来了，主耶稣关于他再来的预言是完全应验了。阿门。是这么回事啊？原来东方闪电是这么产生的。人子来了，就是道成肉身的神。你们这么见证有圣经根据啊。嗯，感谢神，感谢神。那你们为什么说全能神就是天主耶稣的再来呢？圣经上说，耶稣基督昨天、今天、直到永远，常是一样。天主真回来了，应该还叫耶稣，为什么名字又变成全能神呢？是啊，圣经上说呀，耶稣基督昨日、今日一直到永远是一样的。这是指神的性情、神的实质永远不会变，并不是指神的名不会变呀。是。在律法时代，神的名字叫耶和华；到了恩典时代，神的名字又叫耶稣。这是不是神的名字变了？主耶稣的显现做工，是不是耶和华的显现做工啊？主耶稣与耶和华是不是一样？从这里就可以看见啊，神的名在每个时代都可以改变，但神的实质、神的性情却没有变。末世全能神显现做工啊，虽然神的名变了，但从神所发表的一切真理来看，神的性情实质没有变。不管神的名叫耶和华，还是叫耶稣、叫全能神，神就是一位神，灵是一位灵啊。嗯嗯，
所以说呀，耶稣基督昨日今日一直到永远是一样的，这句话应该这么理解就对了。你这么说也有道理啊。是。那天主末世来了叫全能神，这有圣经根据吗？那当然有了。神末世要换新的名字，这在圣经上早有预言呢。就如以赛亚书62:2，列国必见你的公义，列王必见你的荣耀。你必得新名的称呼是耶和华亲口所起的。还有启示录也预言，得胜的我要叫他在我神殿中做柱子，他也必不再从那里出去。我又要将我神的名和我神城的名并我的新名都写在他上面。我是阿拉法，我是俄梅嘎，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。这些预言都告诉我们呀，神末世再来还有新的名字，就叫全能者，也就是全能神。啊，天主有新名，原来都有圣经根据呀。关于神明的真理啊，咱们再看看全能神的话，就啥都明白了。好。每一个时代，每一步做工，我的名都有代表意义，不是无根无据的。就是每一个名都代表一个时代。耶和华代表律法时代，是以色列人对他们所敬拜的神的尊称。耶稣是代表恩典时代，是恩典时代所有的被救赎之人的神的名。神在每个时代都做新的工作，都叫新的名。他怎么能在不同的时代做相同的工作呢？他怎么能守旧呢？耶稣这个名是为了救赎工作而叫的名。末世耶稣再来，还能叫这个名吗？还能做救赎的工作吗？为什么耶和华与耶稣是一，但他们却在不同的时代叫不同的名呢？不都是因为工作时代不同吗？就一个名能将神的全部都代表了吗？这样，只有在不同的时代来叫不同的名，以名来更换时代，以名来代表时代。因为没有一个名能将神自己代表的完全，只能将神的具有时代性的性情代表出来，只要能将工作代表出来即可。所以神能选用任何一个适合他性情的名来代表整个时代。我曾经叫过耶和华，也曾经被人称为弥赛亚，人也曾经爱戴我，叫我救主耶稣。今天我已不再是人以往所认识的耶和华和耶稣，而是在末世重归的结束时代的神，满载着我的所有性情，而且满有权柄、尊贵、荣耀的兴起在地极的神自己。人并没有接触过我，也不曾认识我，不曾知道我的性情。从创世到如今，无一人见过我。这就是末世向人显现的，但又隐秘在人中间的神，活灵活现，住在人的中间，如烈日，又如火焰，充满能力，满带着权柄，无一人一物不在我的话中被审判，在火的焚烧之下，无一人一物不被洁净。最终万国必因着我的话而得福，也因着我的话而被砸得粉碎，让末世所有的人都看见我是救世主的重归，我是征服全人类的全能神。也让人都看见我曾经做过人的赎罪祭，但在末世我又成了焚烧万物的烈日之火，也是显明万物的
公义的日头，这是我末世的工作。之所以我取这名，又带有这样的性情，就是为了让所有的人都看见，我是公义的神，是烈日，也是火焰，让所有的人都敬拜我，独一真神，也让人都看见我的本来面目，并非只是以色列人的神，也并非只是救赎主，而是天上地下和沧海中的所有受造之物的神。阿们。这是天主的声音呀、啊！是啊。全能神的话太有权柄了。天主的名字有这么多的奥秘啊！每一个名代表天主的一部分性情，代表天主的一部工作。哎呀，这是我从来不明白的呀，真是太奇妙了。感谢天主啊，感谢天使。神在不同的时代取了不同的名，这是事实，谁也否认不了。是是。虽然神的名在每个时代都不同，做的工作也不同，但神的实质，神的性情却没有改变。神就是一位神，一直做工带领人类。在恩典时代，神道成肉身，以耶稣这个名做了救赎人类的工作。末世，神又道成肉身，成为人子，以全能神这个名显现做工，发表真理，做了审判工作。全能神用话语揭示人类，审判人类，也用话语试炼熬炼人类，拯救人类脱离撒旦的败坏性情，脱离撒旦权势。感谢天主，全能神已经做成了一班得胜者，他们都在撇下一切跟随神，见证神的显现做工，把天国降临的福音传向了世界的各国各方。阿门。事实足以证明，基督的国度已经出现在地上了。阿门。感谢天主，感谢天主。这些年我们常讲，末世天主要回来，带着赫赫威严来审判万民，赏善罚恶。今天听见全能神发表真理做审判工作，看来天主的预言是应验了，这应该不会错。是啊，是啊，感谢神，感谢神。哎，但是天主已经回来了，开始做末世的审判工作了。那教宗到底知不知道呢？哎，是啊，是啊。教宗是天主在世的代表，是天主设立的。如果真是天主回来了，那教宗应该先知道啊。对，是啊，是啊。天主回来应该先启示教宗啊。对，对呀，怎么没听到教宗传达过这个消息呢？是啊，是啊。对呀。哎呀，如果教宗不知道天主回来了，那全能神到底是不是天主的再来，这还真不好确定啊。哎呀，是啊，还是先问问教宗吧。要是教宗知道天主显现做工就是全能神，那咱就接受。对，应该先问问教宗。对，问问教宗吧。是。哦，主回来了，你们还不敢接受，还得看看教宗知不知道。那你们迎接主的方式就是必须得通过教宗。教宗知道了，接受了，把福音传给你们，你们才接受。要是教宗不知道，不接受，你们就是知道主回来了，也不敢接受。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？是这么回事。对呀，我们得听教宗的呀。那你们可是犯糊涂了呀。是啊。你们说在恩典时代，主耶稣显现做工的时候，先启示犹太教的祭司长和法利赛人了吗？那末世主耶稣回来了，为什么要先启示教宗呢？圣经上有这个预言吗？主耶稣说过这样的话吗？如果主耶稣没这么说过，那你们为什么就定规主回来了，教宗应该先知道呢？那你们信的到底是教宗啊，还是主耶稣啊？哎呀，当然是天主了。是啊，是。现在主确实显现做工了，但教宗没有得到启示，你们就能否认主耶稣已经显现做工的事实吗？
如果你们能愚昧到这个程度，那你们就是愚拙的童女，被主撇弃了呀。现在你们能确定教宗是神的羊吗？他到现在都没听见神的声音，可能还在定罪主再来的做工，成了法利赛人。就像犹太教的祭司长一样，不但不接受主耶稣，还定罪主耶稣，跟罗马政权联合把主耶稣钉在十字架上。你们的教宗有没有这种可能呢？教宗怎么能跟法利赛人司机长一样呢？就是啊，法利赛人是抵挡天主耶稣的，教宗也能抵挡天主吗？不会，不可能，这不可能啊！这太有可能了，很可能就是这么回事。因为你们的教宗也允许你们加入三字，并没有让你们考察全能神的道。今天你听见神的声音了，如果你接受了，你去传给教宗，你看看他会怎么对待，你看看他到底是不是神的羊，你看他能不能听见神的声音就知道了。是的。许多人都认为主回来应该先启示教宗，再由教宗传达给主教、神父和教友，这是人的观念想象，主耶稣可从来没说过这样的话。神显现做工，不启示任何人，只把神的话说给人听，显给人看，用神的话来显明谁是聪明的童女，谁是愚拙的童女啊。这话我没听过，还是头一次听见。关于主再来，主耶稣说，但那日子那时辰没有人知道，连天上的使者也不知道，子也不知道，唯独父知道。所以你们也要预备，因为你们想不到的时候，人子就来了。主耶稣说得很清楚啊，主再来的日子时辰没有人知道，主末世先是隐秘降临，不启示任何人呢。哎，那你们怎么知道天主回来了？对呀，你们怎么知道的？是啊，主耶稣说，我的羊听我的声音，我也认识他们，他们也跟着我。半夜有人喊着说，新郎来了，你们出来迎接他。主末世再来是发表话语召唤他的羊，我们要迎接主只能靠听神的声音，这是最关键的。能听见神的声音就是神的羊，听不见神声音的人就是愚拙的童女，被淘汰了。是啊，其实啊，教宗和我们一样都是被撒旦败坏的人，我们犯罪教宗也犯罪，我们办告解教宗也办告解，败坏的人代表不了神呢。陆弟兄，你这话说的不合适吧？是啊。要理问答上怎么说的？谁是圣教会的手？看不见的是天主耶稣，看得见的是接圣伯德禄位的教宗。阿门，阿门。教宗是天主在世的代表，他引导着全世界的主教神父走天国的道路，他的神品是至高无上的。是啊，你怎么能说教宗是败坏的人？你这么说不是把我们天主教最高的教宗给否认了吗？否认教宗那是背叛天主，是离道背教啊。是啊，这可是大罪，是要受惩罚的呀，不能这么说呀。是啊，不能这么说啊。你们认为教宗就代表神，那我问你们，你们信的到底是教宗还是主耶稣？你们能不能说清楚？那在你们来看，教宗跟主耶稣是不是平等地位？主耶稣是神，你们的教宗也是神吗？那你们的教宗到底信谁呀？他是不是信主耶稣啊？教宗敢说他跟主耶稣是平等地位吗？教宗敢代表主耶稣吗？那你们的教宗到底是怎么见证他自己的？他到底是什么地位啊？那你们的教宗说的话到底是不是真理啊？
能跟主耶稣的话相提并论吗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你们信的可就不是主耶稣了，因为主耶稣你们看不见，你们信的是看得见的教宗。那你们把教宗当神来敬拜，这到底是信神呢，还是信人呢？你们把教宗当神对待，有圣经的根据吗？有主耶稣的话语作证吗？你们得过主耶稣的启示吗？现在你们能不能说清楚，你到底是信教宗啊，还是信主耶稣啊？你如果信教宗，跟随教宗，那主耶稣就不会承认你了。你这么说我接受不了，咱们领受的不同啊，咱们就谈到这儿吧。陈神父，陈神父，你是聪明人，你口口声声说信主耶稣，为什么那么崇拜你们教宗呢？为什么把教宗当神来顺服敬拜呢？这可不符合圣经啊。是啊，咱们应该信神，不应该信哪个人呀？我希望您能冷静下来，好好祷告神，不要再受教宗辖制了。是啊，如果你咬定教宗就代表主耶稣，那你还迎接主干啥呀？您干脆信教宗就完事了，就不用迎接主驾云降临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不用再说了，你们走吧。陈神父，要不咱们改天再谈吧。哎，神父，晚上冷，给你添双被子。啊，感谢天主，感谢天主。哎，神父，我听赵定他们讲的有亮光，也符合圣经，咱们是不是再听听呢？走。他们读的全能神的话，说的也对。天主更换新名，也有圣经根据。可他们为什么把教宗给否认了？说教宗也是败坏的人。那他们说，教宗也犯罪，也办告诫。这也符合事实啊。这倒也是事实啊。教宗竟然允许加入三字，这明显不符合天主的圣意。难道教宗真的不能代表天主？昨晚我想了很多呀。教宗允许我们加入三字，向共产党妥协，这明显违背天主的圣意啊。而且教宗确实和我们一样，也会犯罪办告诫。那教宗到底能不能代表天主啊？我心里也不敢确定。在我们的教义里啊，博德禄是天主设立的，教宗是博德禄的继承人，是天主在世的代表，顺从教宗就是在顺服天主。这个观点到底对不对呢？是啊，主耶稣设立彼得，正是有神的话做根据的。主耶稣说，约翰的儿子西门，你爱我吗？你喂养我的羊。我还告诉你，你是彼得，我要把我的教会建造在这磐石上，阴间的权柄不能胜过他。我要把天国的钥匙给你，凡你在地上所捆绑的，在天上也要捆绑；凡你在地上所释放的，在天上也要释放。主耶稣把天国的钥匙交给了彼得，但主耶稣可没有见证彼得以后的教宗是神设立的，圣灵也没有这样见证。现在这些教宗都说自己是神设立的，但也没看见他们有圣灵做工的印证，他们也没有真实的生命经历来印证，这就很难让人相信他们是神设立的。
如果天主教里这些教宗都是神设立的话，那现在天主教里为什么这么黑暗呢？为什么看不见圣灵做工呢？这是不是事实啊？是啊。天主教里的确是越来越黑暗，越来越堕落呀。神父们为了地位饭碗，你争我夺，主教之间也互相争夺权位。人都不守天主的诫命，犯罪的事越来越严重。哎，天主教里也成了贼窝了，这是我亲眼看见的事实啊。是啊。你们教会这么黑暗堕落，这与你们的教宗有没有直接关系呢？教宗把教会带到这种地步，那教宗能不能拯救你们脱离罪恶呢？这个事儿你们考没考虑过呀？你们要认为教宗能代表神，那教宗都同意你们归顺三字了，你们为什么不加入三字呢？这不是与教宗对抗吗？那你们在加入三字的事上，到底是顺服神呢，还是顺服教宗啊？教宗允许你们加入三字，那你们说神能同意你们加入三字吗？天主肯定不会同意的。现在你们的教宗要把你们带进三字，归共产党管，归给撒旦呢。那你们的教宗这样做，合乎主耶稣的心意吗？教宗这么做是不是背叛主耶稣啊？我这么说可是根据事实说的，我可无意论断定罪教宗啊。你们虽然看见天主教混乱黑暗，但你们对教宗一点分辨没有，你们老崇拜教宗，甚至把教宗当成神对待，跟主耶稣平等地位，这符合神的心意吗？这是在崇拜人，跟随人呢。你们这样听从顺服教宗，能不能迎接到主还不好说，关键是你们对教宗没有分辨，总受教宗的辖制。如果你们执迷不悟，还容易断送在教宗的手里，那你们这辈子就休想迎接到主了。是。你说的对啊。自从进入天主教，我就一直崇拜教宗，直到现在我才对教宗多少点分辨呢。感谢神。我们来读段全能神的话吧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我来读吧。哎，好。世界虽然分为几大派别，各个派别都有教主，都有统领，跟随的人也分布于地球表面的不同国家，分布于不同区域。在同一个国家中就有不同的几种派别，几乎每一个国家都是如此。不管是大国还是小国，但不管世界各地的派别有多少种，归根结底，全宇之下的人都是随着一位神的带领而生存的，并非是派别的教主或是统领带领其生存下来。也就是说，带领人类的不是某个教主或统领，而是造了天地、造了万物、又造了人类的造物的主在带领着全人类，这是事实。尽管世界有几大宗派，但不管宗派有多大，都是在造物主的权下生存的，任何一个宗派都跳不出这个范围。人类的发展、社会的更替、自然科学的发达，都离不开造物主的安排。这些工作并不是某一个教主能做到的。教主只是某一个宗派的统领，并不能代表神，
并不代表是创造天地万物的。教主可以统领整个教派的所有人士，但并不能统领天下所有的受造之物，这是人人皆知的事实。阿门。教主只能是一个统领，不能与神造物的主平起平坐。万物都在造物主的手中，到最终也都得归在造物主的手中。人类本是神造的，不管是什么教派，都得归在神的权下，这是必然趋势。阿门。阿门。感谢神。神是造物的主，是至高无上、独一无二的，他创造了天地万物，也在供应带领着整个人类。是啊，唯有神能发表真理，能救赎人类，拯救人类脱离罪恶，使人达到蒙拯救进天国。阿门。是，神才是我们唯一敬拜的对象啊。阿门。阿门。不管人的地位名望有多高，只是神权下的受造之物，都是被撒旦败坏的人，都活在罪中，没有资格代表神呢。哎呀，是啊。咱们再来看两段全能神的话吧。嗯，好，好，好。563页。我也想读读。好，来，这，哎，好。人一直活在黑暗权势的笼罩之下，被撒旦的权势捆绑，不得释放，而且人的性情经过撒旦的加工，越来越败坏。撒旦的所作所为都在人身上表现出来。现在人的所作所为都是撒旦的发表，所以不能代表神。人就是撒旦的化身，人的性情不能代表神的性情。有的人性格好，神借他的性格做一些事，他做的事是圣灵支配，但他的性情不能代表神。神在他身上做的只是借题发挥，就地取材。无论历代的先知还是神使用的人，没有一个人能直接代表神。只有道成肉身的神，他的爱、受苦心志、公义、顺服、卑微隐藏，都是直接代表神的。这是因为他来的时候没带罪性，是直接来自神，没经过撒旦的加工。而耶稣只是一个罪身的形象，并不代表罪，因此他的所作所为、一言一行，以至于在钉十字架成就工作以前，包括钉十字架之时，都是直接代表神的。有耶稣一例，足以证明，凡是带有罪性的，都不能代表神。救人罪的一方面代表撒旦，就是说，罪不代表神，神并没有罪，就是在人身上的圣灵做工部分，也只能说是圣灵支配，也不能说是代表神做的。但就人来说，他的罪和性情都不代表神。阿门。阿门。感谢神呐，全能神的话说得很清楚啊。败坏的人类不能代表神，教宗也能犯罪，他也是败坏的人，他怎么能代表神呢？我们把一个败坏的人说成是神在世的代表，还认为啊，顺服教宗就是顺服神了，这不是对神的亵渎吗？这是名义上信主耶稣，事实上是在信教宗，顺服教宗啊。所以啊，咱们信神只应该仰望跟随神，不应该仰望崇拜任何宗教首领、属灵人物。尤其在迎接主再来的事上，更应该以神的话为准，
寻求听神的声音，紧跟神的教宗。阿门。这才是真实的跟随神呢。是啊，是啊。正如启示录预言，羔羊无论往哪里去，他们都跟随他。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我信天主几十年了，竟然还是在崇拜教宗，跟随教宗，认为听教宗的就是听天主的，一直活在教宗神权的捆绑中。是啊，今天读了全能神的话，我才看到我心里根本没有天主耶稣的地位。是，教宗已经取代了我心中天主的地位，这哪是信天主？就是在崇拜人、拜偶像，真是太危险了。是。幸亏你们给我读了全能神的话呀，我才觉醒。感谢神呐！我们把教宗看得太高了，都当天主敬拜，真得好好向天主悔改。是。要不是全能神发表真理，把这事解释清楚了，咱们谁也看不透啊。是啊，你看我们唱的歌，把教宗说成你是真理太阳，你是基督代表，咱们信天主，把天主放到一边，把教宗当天主敬拜，咱们怎么就这么愚昧呀？怪不得主耶稣说，但若瞎子领瞎子，两人必要掉在坑里。现在才明白，主教神父拦阻我们考察真道，这是抵挡天主的做法。我们不能再受他们的辖制了。多亏全能神来了，发表真理，让咱们醒悟了。不然，我们都得跟随教宗、主教神父到地狱里去了。多亏全能神的话点醒了咱们。阿门。这是全能神对咱们的拯救啊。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感谢全能神。在国度时代，神用话语来开辟时代，用话语来改变做工方式，用话语来做整个时代的工作，这是话语时代神做工的原则。他道成肉身，站在不同的角度说话，使人真正看见了话在肉身显现的神，看见了神的智慧与奇妙。这样做工是为了更好地达到征服人、成全人、淘汰人的目的，这才是话语时代用话语来做工的真实含义。借着话语认识神的做工，认识神的性情，认识人的本质，认识人该进入的。借着话语成全了神在话语时代要做的一切工作，借着话语显明人、淘汰人，也借着话语来试炼人。人都看见了话，听见了话，也认识了话的存在，因而相信了神的存在，相信了神的全能智慧，相信了神爱人、拯救人的心。话语这个词虽然普通而且简单，但从道成肉身的神的口中说出的话，却震动地狱，改变了人的心，改变了人的观念、人的旧性情，也改变了整个世界的旧貌。历代以来，只有今天的神才这样做工，只有今天的神才如此说话，如此来拯救人。人便从此活在了话语的引导之下，活在了话语的牧养供应之中，人都活在了话语的世界之中，活在了神话的咒诅、神话的祝福之中。更多的人
活在了话语的审判刑法之中。这些话，这些做工，都是为了拯救人，都是为了成就神的旨意的，都是为了改变旧造世界的原貌的。神以话来创世，以话来带领全宇之人，又以话来征服拯救全宇之人，最终以话来结束整个旧世界，这才完成了整个经营计划的全部。阿们。这话有权柄，太震撼了。是啊，这就是天主的声音啊。是啊，是啊。这些年咱们一直盼啊等啊，现在终于迎接到天主了。是啊，是啊。全能神做末世审判工作发表的真理太多了，我们天天享受全能神话语的供应，我们的心里终于亮堂了。是是，如同跟神面对面一样，看见了神的显现做工，神在亲口发声说话呀。是是，咱们咱们太有福了，感谢天主啊。末世录预言说，看，我立在门口敲门，谁若听见我的声音而给我开门，我要进到他那里，同他坐席，他也要同我一起坐席。阿门，阿门。被召赴羔羊婚宴的人是有福的。阿门，阿门。我们读全能神的话，接受神话语的审判洁净，这就是附上了天国的筵席呀。阿门，阿门。感谢全能神，真是做梦都没有想到啊，我们附上了羔羊的婚宴，与天主面对面了。是啊，是啊，咱们终于迎接到天主了，真的是太有福了呀！就盼着天主回来呢。这一天我们终于盼到了，感谢天主啊！感谢天主啊！真没想到，陈神父竟然接受了东方闪电，还在教堂里给教友传。是啊，这些年啊，陈神父在教堂里成立福传修院，培养了不少的修士修女啊，嗯，还输送到全国各地的堂口，连国外的教堂都接收他培养的修士修女。是啊，他在神父教友中间有一定的威望，他接受东方闪电，这影响太大了。是啊，他要是到处传东方闪电，怕有不少教友都得跟着他信呢。是啊。明德呀，你可不能没有良心呐！当年我们主教神父刚从监里释放出来，共产党不许培养接班人，我们冒着被抓坐牢的危险培养你十几年。你父母为了你能成为神父，省吃俭用供应你，还忍受讥笑毁谤，受了多少苦啊！你可倒好，现在神父不当了，跑去信东方闪电，你对得起天主吗？对得起主教和你父母吗？你们培养我做神父，不就是让我跟随天主侍奉天主吗？今天我迎接到天主了，你们应该为我高兴，不该反对拦阻啊。你们应该好好读读全能神的话，看看全能神的话是不是真理，是不是天主的声音，你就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坚持了。你们信天主这些年也受了不少苦，为什么天主来了发表这么多真理，你们却不考察，还盲目的定罪，拦阻别人接受啊？这可不是你们应该做的事啊。你们应该好好读读全能神的话，可不能错过迎接天主被提的机会。天主明明告诉我们他要乘云降来，让我们等候他，迎接他，我们守住就够了。
们信东方闪电，就是信一个人。现在政府到处抓捕信东方闪电的，你可不能信呢。你看秦神父信着东方闪电，神父不当了，地位、金钱、轿车都不要了，现在被教会开除了，家人和教友都弃绝了他。你想跟他一样吗？你赶紧弃绝东方闪电回主教府。我等着你，主教。陈神父，你要是接受了全能神，就做不了神父了，再也没有地位了。咱们这辈子撇家舍业，又不结婚，没儿没女，以后不当神父了还咋生活呀？老了谁给养老送终啊？你可要三思啊。陈明德，主教培养你多年，你却信东方闪电，你太没良心了。丁神父，我是通过读了许多全能神的话，确定是真道，是神的声音，我才接受的。你没有读过全能神的话，最好不要定。我不管你读没读过全能神的话，你信东方闪电就是背叛天主，就是叛徒，就是异端头子。你信了东方闪电就是叛徒，你该受咒诅。东方闪电是异端，你接受了就是魔鬼叛徒。信异端背叛天主，你信了东方闪电该下地狱，该受咒诅，天主会惩罚你的，该受咒诅，你该下地狱。主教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只要你弃掉东方闪电，引导教友回心归向天主，你还是神父，还能享受崇高的地位。你们从来没有考察全能神的说话做工，就抵挡定罪，就不怕抵挡天主吗？是啊，咱们得有敬畏天主的心呢。嗯，全能神发表这么多话语来审判拯救人，整个宗教界都轰动。许多人都考察接受了。是啊，对。你们为什么不寻求考察，非要抵挡定罪呀？丁神父、严神父，咱们没有谦卑寻求的心，永远认识不了天主啊。是啊，你们常常给教友们说等候迎接天主的回归，现在天主回来了，你们怎么就不寻求呢？是啊，你们也考察考察吧。考察什么呀？只要名字不叫耶稣，再对我们也不接受。对对，我们不接受。我看你们是没有一点回头之意，死心塌地信东方闪电呀！天主教不能答应。不能答应！不能答应！你们干什么呀？我们受主教委托，警告你们，立即停止考察东方闪电，交出东方闪电的书。对对，交出教堂钥匙。把东方闪电的人交出来！你们干什么呀？天主已经回来了，你们不迎接还抵挡，你们就不怕受惩罚吗？别说了，把东方闪电的人交出来！这是主教的命令，你们必须把东方闪电人交出来！这是天主的呀，这里是圣堂，是敬拜天主的地方，你们想干什么？是啊，你们限制人考察真道，你们跟共产党一样啊！共产党镇压迫害宗教信仰，你们主教神父拦阻教友考察真道，站在撒旦大红龙一边抵挡神，你们就不怕遭咒诅吗？是啊，全能神发表这么多真理，你们就是不接受，也不应该抵挡定罪神的做工啊！是。我劝你们不要再拦阻我们接受全能神。如果你们还拦阻我们，继续定罪全能神，真抵挡天主、得罪天主了，那可要受到天主的惩罚呀！好了，我们就听高主教的。对对，我们就听高主教的。你们把东方闪电的书给我搜出来，书没了，
看他们还怎么信。对对对，警察，警察，这是警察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警察，你们几个，跟我来！你们几个，给我三二零。你们几个，举证。剩下的，去那边。你们还是不是信田主的人？你看，陈神父。陈神父啊，不许你信全能神啊，你赶快向天主认罪，向主教认罪吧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愚昧糊涂啊。陈神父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不能信全能神了。不能。你不当神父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你齐了，你齐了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还要带领我们进天堂呢？你们真是糊涂啊！齐了，人就在里面，给我使劲砸！进！你们干什么？就是他，传东方闪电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哪里人？谁让你来这儿传东方闪电的？快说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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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传福音，见证主回来了，这是主的心意，还需要经过谁同意吗？你，呸！敢跟我们师傅这么说话，你们还是不是信天主？不要脸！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谁不懂你闪电？不要脸！你们这么做，不让人传，还让我让脸？不让要脸！放开我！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你们这是作恶呀！你们这还有没有经过天主的心呢？你们干什么？放开我！老实点！放！老实点！把钥匙找出来！好，给我放开！老实点！那圣体柜是供圣体的地方，你敢乱翻？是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今天就是要找到东方闪电的书，非说不可！对，你还有没有经过天主的心？你这不能打开啊！你这还是天主的人吗？钥匙找到了！放开我！你敢？放开我！闭嘴！不能打开，不能打开啊！得罪天主啊！让你传，让传，让你传福音，不，到底说不说？说，死里打！让他迷惑人，把我们神父都迷惑了，打死你！上！叫我说，放我上！我叫你，我使劲打！快说，跟你说，快跟你说，不，跟你说，踹死他！说，你说，走，传不传？站开！说，啊啊！说，放你师傅！说，放！从他身上搜出来的，这里不少人名。把他们都查出来，查出来打110。好。陆弟兄，放，拦住他！陆弟兄，陆弟兄，放！陆弟兄，放！陆弟兄，放开！陆弟兄，让开！陆弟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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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打的？谁打的？土匪、贼、强盗！你们竟然把人打成这样，哪还是信天主的呀？你们连外教人都不如啊！你们就是魔鬼！人在做，天主在看。你们做这样的恶！会遭惩罚的。你们把弟兄打成这样，真是魔鬼呀！你们还有没有人性啊？把他交给公安局，看他咋传东方闪电。我看你们谁敢！你们。你们作为天主教神父，弟兄是真信天主的，你们把他打成这样，还要交给共产党残害，你们还有没有人性？你们还是信天主的吗？天主是公义的，有善必赏，有恶必罚。
谁打了这个弟兄，公义的天主必会报应的。对，必会报应。这事咱们先给主教汇报一下，再做决定吧。嗯，主教神父可都是一片好心，希望你理解。你跟我们回主教府吧。不用再说了。我认定全能神就是天主回来了，就是你们所有人弃绝我、反对我也没用。全能神，我跟定了，你们挡不住。你真是不可救药了，顽固不化。我们走，走走走。队长，没人。队长，没有。队长，没搜到，没人。狗日的，陈明德哪儿去了？快说。不知道。全部带走。走。你们见证天主回来做审判工作，人必须得接受天主的审判，才能脱去罪进天国。这我就不理解了。是我们常常犯罪，这不假，但天主耶稣已经担当了我们的罪，我们犯罪了找神父办告解，罪就得赦免了，死后就能升天堂。天主看我们没有罪了，天主再来怎么还要做审判的工作呢？是啊，我们罪得赦免了，还需要接受天主的审判吗？你怎么这么糊涂啊。天主耶稣虽然赦免了人的罪，但天主可没说过罪得赦免的人就能进天国呀。天主说过这话吗？绝对没有说过。是。天主明确地说，凡是犯罪的就是罪恶的奴隶，奴隶不能永远住在家里，儿子却永远居住。嗯。你们应是圣的，因为我是圣的。阿门。我们虽然罪得赦免，能代表我们的罪性没有了吗？能代表我们的败坏性情得着洁净吗？我们罪得赦免不假，但我们还有犯罪本性，还有撒旦性情。如果进到天国里，还会背逆神、抵挡神，还会常常犯罪，说污秽的话。是。天国里能允许这样的人存在吗？神能允许罪人进入天国吗？不能，不能。这是不可能。所以啊，在末世天主要做审判工作，就是来拯救人脱离罪恶，脱去撒旦性情，使我们都能顺服天主，敬拜天主。这是天主末世要做的拯救工作。阿门。天主耶稣曾经预言过，我本来还有许多事要告诉你们，然而你们现在不能担负。当那一位真理之神来时，他要把你们引入一切真理。拒绝我及不接受我话的，自有审判他的，就是我所说的话，要在末日审判他。因为时候已经到了，审判必从天主的家开始。阿门。末世真理之神来了，就是全能神，发表了拯救人类的一切真理，就是要从根源上解决人犯罪的问题，洁净人的撒旦性情。是。使我们不再犯罪，不再背逆神、抵挡神，而且能顺服神、敬拜神，这样我们才有资格被神带进天国，才有资格承受神的应许祝福啊！现在信天主的人都以为啊，我们天天犯罪告罪，就罪得赦免了，就有资格进天国了，这是大错特错呀！到底什么人才有资格进天国？天主耶稣说，不是凡向我说主啊主啊的人就能进入天国，而是那承行我在天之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天国。阿门。天主耶稣的话那是有权柄有能力的，
那绝对是真理。是。我们不要凭观念想象来看这事儿，应该根据天主的话才合乎真理啊。嗯，是。咱们来读读全能神的话吧。嗯嗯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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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来读吧。好。就你们这样一个罪人，刚被救赎回来，不经变化，不经神成全，你能合神心意吗？就你现在的老旧人，耶稣把你拯救回来了，这并不假。你不赎罪，这是因着神的拯救，但并不能证明你没罪没污秽。你没经变化，如何能圣洁呢？你里面还尽是污秽，又自私又卑鄙，你还想跟耶稣一同降临，有那么美的事吗？你信神少一步过程，只是被救赎，没经变化。要合神心意，非得神亲自做工来变化洁净你，否则你只被救赎，不可能达到圣洁。这样，你就没资格与神同享美福，因你在神经营人的工作中落下了一步，就是变化成全的关键一步。所以，你一个刚被救赎的罪人，不能直接承受神的产业。阿门。阿门。哎呀，这话说得好啊！是啊，读了全能神的话，感觉怎么样啊？好啊。这话说的实际呀、啊。是。以往我们都以为啊，罪得赦免就能进天国了，现在看这话不成立呀、啊。嗯，是。天主耶稣可没有说过这样的话，这完全是人的观念想象。是、啊、是。如果我们还一厢情愿地等候天主来接我们进天国，结果没有迎接到天主，反而落在灾难中了，那不成与众同欲了？真是这样啊。是。所以啊，要想进天国得着美好的归宿，必须得接受全能神的审判洁净，这是唯一进天国的路啊。嗯，阿门。是。现在明白为什么要接受全能神的审判洁净了吗？嗯，我听明白了。要想进天国，就得接受全能神的审判，得着洁净才有资格进天国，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？对，没错。那你们还找不找神父赦罪？指不指望神父带你们进天国了？看来依靠神父赦罪就想进天国，哎呀，这真是人的一厢情愿呀。是错。以前啊，常跪在神父面前告罪，现在一看，太虚伪了。信天主半辈子，还认为有教宗神父带领就能升天堂，真是瞎眼无知呀。你说的对，我是糊涂呀。末世基督是用诸多方面的真理来教训人，来揭露人的本质，解剖人的言语行为。这些言语中都包含着诸多方面的真理，例如人的本分，人对神如何顺服，对神如何忠心，人当如何活出正常人性，神的智慧，神的性情等等。这些言语都是针对人的本质，针对人的败坏性情。尤其那些揭露人如何弃绝神的言语，更是针对人本是撒旦的化身，针对人本是神的敌视力而言的。神做审判的工作，不是三言两语就道尽人的本性的，而是来做长期的揭露、对付、修理。这各种方式的揭露、对付与修理，并不是用一般的语言能代替的，而是用人根本就没有的真理来代替。这样的方式才叫审判，这样的审判才能将人折服，才能使人对神心服口服，而且对神有真正的认识。审判工作带来的是人对神本来面目的了解，
带来的是人对悖逆真相的认识。审判工作使人对神的心意明白了许多，对神的工作宗旨明白了许多，对人所不能明白的奥秘理解了许多，而且也使人认识了、知道了人的败坏实质、败坏根源，也使人发现了人的丑恶嘴脸。这些工作的果效都是审判工作带来的，因为审判工作的实质其实就是神的真理、道路、生命向所有信他的人打开的工作，这工作就是神做的审判工作。阿门，阿门。原来天主末世是发表真理的审判人，这可真是奥秘揭开了呀。感谢天主啊，这些年我信天主就想着怎么脱去罪恶，可信了这么多年，这罪呀，始终也没脱去。我就觉得进天国没有希望了。读了全能神的话才明白，我们信天主只是罪得赦免，这犯罪的本性并没有解决。是是是，要解决这犯罪的根源，必须得接受全能神的审判刑罚，败坏性情才能得洁净。阿门，阿门，就是这么回事儿啊。现在我才明白，末世天主为什么要做审判工作了。感谢天主。看来天主末世做审判工作是有必要的。是啊，哎，那你们讲讲全能神来了怎么做审判工作，你们是怎么经历的呀？快给我们讲讲吧。是啊，给我们讲讲吧。是啊，讲讲吧。那我讲点吧。嗯，我接受了全能神，我就想把这大好消息传给主教神父，但万万没想到竟遭到了主教神父们的定罪和迫害。他们一个劲儿地拦阻我，还派人打砸我负责的教堂，逼我放下真道。那时候我心里痛苦极了，想到以前做神父，教友们对我毕恭毕敬，走到哪儿都受人尊敬，被人高看，可现在呢，却被人定罪弃绝唾骂。一想到名誉地位没了，这心里真不是滋味啊，像翻江倒海一样折腾了好几天呢。我就祷告神，看到了全能神的话说：你若有很高的地位，若有很高的名望，若有很多的知识，有很多的资产，有很多的人拥护你，而你却仍然不受这些东西的困扰，来到神面前接受神的呼召与托付，做神让你做的事情，那你所做的事情将是世界上最有意义，而且是人类最正义的事业。你若为了地位或者为了自己的目的而拒绝神的呼召，那你做的一切都是神所咒诅的，更是神所厌憎的。阿门，阿门。读了神的话，就感觉神在面对面的揭示审判我，真是蒙羞啊。我信天主几十年了，自以为是忠于天主的人，可没想到天主回来了，我却受名誉地位的挟制，不能舍弃一切跟随天主，这哪是忠于天主的人呢？这要不是全能神话语的揭示审判，我根本认识不到我侍奉的是神父的地位，追求的是人的高看崇拜，并不是在侍奉天主啊。我能蒙天主恩待，接受全能神的末世做工，享受到神话语的供应，这是多大的福气呀！可我心里还放不下名誉地位，为失去地位痛苦，并没有为悖逆天主而感到懊悔亏欠。我真是愚昧瞎眼呐！我看见了自己的败坏可怜，心里特别懊悔。我下定决心，就是没有任何地位被所有人弃绝，
我也要跟随全能神走到底。阿门。感谢神的拯救啊！感谢神，感谢神。这经历好呀！我信天主这么多年，还没听过这样的经历见证呢。是啊，哎，这见证我怎么听不明白呢？这是谈认识自己呀、啊，这才是生命经历的见证，没有经历的人够不上啊。信全能神，对呀、啊，有这样好的见证，这都没错呀。陈弟兄，哎，我们现在迎接到天主了，嗯，是，该怎样给教友们见证全能神的做工呢？是啊，是啊，我老家还有两三百个教友呢，嗯，他们要是知道天主回来了，指不定得多高兴呢。是啊，陈弟兄，你是咋传福音的？给我们讲讲吧。对，快给我们讲讲吧。你们愿意传福音，这好啊。传福音最关键就是用真理来解决人的观念。咱们信天主的人。接受全能神最大的障碍是什么？就是人的观念想象太多。是啊，人都认为天主来了，应该先启示教宗，然后由教宗再传给主教、神父和教友。是，我在这个问题上就困惑过呀。如果不是传福音的弟兄把真理交通透亮了，我恐怕也接受不了了。所以咱们传福音，装备真理最重要。是。那咱们还得多读全能神的话呀。是是，哎，这就对了。全能神发表了那么多的真理，人如果多读多听，就能明白真理，就能解决人的一切观念问题。阿门阿门。我就常常祷告神，起早贪黑的读神的话，装备真理，真理透亮了，自然就能解决问题了。阿门阿门。感谢天主，是，怪不得人家交通真理这么透亮。是，这明白真理就是好啊。我做神父时啊，负责五个县的工作。五个县呐！那时候一提起传福音，我心里像一盆火似的，不管刮风下雨，天南海北，不管路途多远，我都去传福音。感谢神呐！有时被打110报警，被警察追捕；有时遭到世人的讥笑毁谤，不管什么逼迫拦阻，我都没放弃传福音。感谢神，平静心这样。接受全能神后，我更热心了。主教神父逼迫我举报我，大红龙也追捕我，还扬言抓住我就枪毙。但我凭着信心依靠神，一直坚持传福音呢。感谢神，感谢神，真是太有心智了。是啊，嗯，这两三年传福音多了，对认识神做工方面的真理是越来越透亮。福音对象提什么问题，我都能给交通解决，传福音果效是越来越好啊。感谢神，感谢神，真羡慕。咱们什么时候能像陈弟兄这样传福音就好了？是吗？真羡慕。那得多少人？陈弟兄，哎，这段时间听你讲传福音的经历见证，的确有圣灵做工，圣灵带领，你也受了不少苦，我很受感动啊。感谢神。是，可我们发现，大家听了你的经历，都有些高看你，崇拜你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？嗯，是。我讲自己传福音的经历，就是想帮助大家，没想让人高看呢。弟兄姊妹崇拜我，这就不合适了，应该归荣耀给神呢。嗯，陈弟兄，我听你交通你的经历见证挺好，但你交通的时候，要是再多谈点对自己的认识，谈点生命经历方面的进入，那对大家就更有造就了。嗯，哎呀，是，这方面啊，我也很缺少。前段时间我浇灌新人有些果效。心里啊就美滋滋的。聚会时常讲自己付了多少代价，扶持了多少新人，是怎么交通真理解决新人问题的。后来有弟兄姊妹提醒我说，如果光谈怎么做工受苦，不讲生命经历的收获，那弟兄姊妹得的益处就少，还容易高看崇拜咱。是，那个时候啊，我才开始反省自己，看到我交通经历没有高举神、见证神，而是在显露自己啊。嗯，陈弟兄，我们看出这点问题啊，就是想跟你说说，你再寻求寻求吧。嗯嗯，你们说的对，我接受。
我再反省反省。陈弟兄来了，陈弟兄来了，陈弟兄来了，大家都来了。我就常常祷告神，起早贪黑的读神的话，装备真理，真理透亮了，自然就能解决问题。阿门。怪不得人家交通真理这么透亮，是这明白真理就是好。这两三年传福音多了，对认识神做工方面的真理是越来越透亮。福音对象提什么问题，我都能给交通解决。传福音果效是越来越好。谢谢，羡慕人家，还是陈弟兄明白的多呀。有些人特别崇拜保罗，就喜欢在外面演讲做工，喜欢聚会，喜欢讲，喜欢让人听他的，喜欢让人崇拜他，喜欢让人围着他，喜欢在人心里有地位，喜欢让人都注重他的形象。我们从他这些表现来解剖一下他的本性。他的本性是什么？如果他真是这样的表现，就足以说明这个人狂妄自大，丝毫不敬拜神，并且他追求的是占高位，他想辖管人，他想占有，他想在人心里有地位，这是典型的撒旦形象。他的本性特别突出的，就是狂妄自大，不敬拜神，让人敬拜他。从这些表现，完全可以看透他的本性。凡是走低基督道路的人，都能高举自己，见证自己，还能到处宣扬自己，显露自己，根本没把神放在心上。对我说的这话，你们有没有体验？有很多人一味地见证自己，我如何如何受苦，我怎么做工，神怎么器重我，又交代我办什么事，我现在如何如何，说话故意用一些口气，摆一些架势，最后有的人该认为他是神了。人到这种程度时，圣灵早就离弃了。虽然暂时没有清除他、开除他、留他效力，但他的命运已经注定了，只有等待受惩罚了。这不正是我的庆幸吗？看来我走的也是保罗的道路啊，这可太危险了。神这话揭示的正是我呀。神哪，我做点工作就显露自己，让人高看，一点敬畏你的心都没有，我真是太狂妄了。那你们到底是听天主的话，还是听神父的？那肯定听天主的，这不就妥了吗？可我们家老几辈子都信天主，我要接受了全能神，是不是背叛天主耶稣呢？是啊，全能神与主耶稣
到底是不是一位神呢？你这个问题啊，好解决。咱们读读全能神的话，就啥都明白了。是啊。行，那咱们坐下说吧。好。那我去把家里人都叫来。哎，好。来，坐。耶稣做的工作是代表耶稣这个名，是代表恩典时代。耶和华做的工作呢，是代表耶和华，也是代表律法时代。他们的做工乃是一位灵做两个不同时代的工作。虽然叫两个不同的名，却是一位灵做两部工作，做的工作是接续下来的。因为名不同，工作内容不同，所以时代也就不同。耶和华来了是耶和华时代，耶稣来了是耶稣时代。所以说，一次来了叫一个名，代表一个时代，开辟一个新的出路，一部新的出路是一个名。这就代表神是长新不旧的，他的工作不断向前发展。从耶和华到耶稣，从耶稣到这部所做的三部工作贯穿下来，是一部完整的经营，都是一位灵做的工作。从创世以来，神一直在做工经营人类。他是初，也是终，他是首先的，也是末后的，他是开展时代的，也是结束时代的。三部做工时代不同，地点不同，的的确确是一位灵做的。凡是将三部工作分割开来的，都是抵挡神的。现在你务必得明白，从第一步到现在所做的工作是一位神做的，是一位灵做的工作，毫无疑问。阿门。天主在每个时代都取新的名做新的工作，这可真是奥秘啊。是，这话听着可真新鲜。是，现在明白了吧？全能神和主耶稣就是一位神，都是神的灵穿戴不同的肉身做的工作。主耶稣那灵就是今天的全能神，肉身虽然不同，但灵是一位灵，一位神。天主拯救人类的工作一共做了三步。在律法时代，上主亚威颁布律法诫命，带领人在地上生活。恩典时代，主耶稣钉十字架，把人从罪中救赎出来。主耶稣那灵就是上主亚威，主耶稣就是上主道成肉身显现做工。那上主亚威与主耶稣是不是一位神呢？是是。那人接受了主耶稣，是不是背叛了上主亚威呢？不是不是不是。所以可以确定，律法时代的工作与恩典时代的工作都是一位神做的。主耶稣预言末世他还要再来，是真理之神显现做工，要把人引入一切真理。现在全能神来了，发表了数百万字的真理，做了末世的审判工作。全能神就是真理之神显现了。阿门。那全能神与主耶稣是不是一位神呢？是是是。那你们说，信了全能神是不是背叛了主耶稣呢？不是不是。从律法时代到恩典时代再到国度时代，就是一位神做的工作。上主亚威、天主耶稣和全能神是一位神，虽然神的名变了，但神的灵还是一位。所以我们信了全能神，就是迎接到了主耶稣。如果不接受全能神，那才是背叛了主耶稣。这回我听明白了，亚威道成肉身，称为主耶稣。主耶稣末世回来，又起新名叫全能神，这不就是一位天主吗？
是。哎呀，闹了半天，全能神就是天主耶稣的再来呀！是是是。咱们还一直怕信错了，真是糊涂啊！是啊，咱要不接受全能神，在天主教守一辈子、念一辈子经，这信到最后啊，还得被天主撇弃呀！是啊，哎呀，咱们呢得赶紧接受全能神啊！是是，赶紧接受。我也接受。哎，最近啊，我给一个天主教的会长传福音，他听了全能神的话，感觉是出于神的，也想考察，挺好。但他有个顾虑。啥顾虑？说天主教是至一至圣至公，从宗徒传下来的圣儿公教会是最正统的教会。他害怕离开天主教信全能神，就是离道背教，背叛天主，就再也没机会升天堂了。哎，陈弟兄，你看这个问题该怎么解决呢？是啊，这个问题啊，我也不太明白，给我们交通交通吧。是啊，这个问题啊，其实很简单。谁是正统教会，这并不重要。你是正统教会，能代表迎接到天主的吗？你是正统教会的成员，就能进天国吗？天主耶稣说过这话吗？没有说过呀。所以说，正不正统这不关键，没有什么意义。关键得接受天主回来做的末世审判工作。关键得接受天主发表的一切真理，跟随天主的教宗，这样天主才承认你是跟随天主的人。否则你再自封是正统教会也没有用，你就是正统教会的教宗教祖，不接受天主的再来也得下地狱啊！是，这话说到点上，这么教导。嗯，你看当初犹太教的人，他们都认为他们是上主亚威的选民，他们的信仰是最正统的。可主耶稣来了，他们不接受，还抵挡定罪，结果怎么样？都被淘汰了，都被天主撇弃淘汰，遭到了天主的咒诅惩罚。是是。而那些离开犹太教跟随主耶稣的门徒呢？他们接受了主耶稣的新工作。你能说他们是离道背教？背叛上主亚威吗？那不能。天主耶稣说，羔羊无论到哪里去，他们常随着羔羊。阿门阿门。在天主那里，不看你是不是在正统教会里，只看你能不能接受顺服天主的新工作呀。阿门。对呀，这么讲对是。天主多次预言，末世他必要再来，发表真理做审判工作。你光守在天主教里，却不迎接天主的再来，不接受天主末世的显现做工，你再是正统教会也没有用，不还得像犹太教一样被天主的新做工给淘汰吗？你这么一说，我心里亮堂了。我光跟他们掰扯什么是正统教会了，这没意义啊。是啊。哎呀，最主要得接受主回来做的新工作。嗯。接受末世基督发表的一切真理，这是关键呢。是，哎呀，这回啊，我知道咋交通了。我也知道咋交通了。哎，陈弟兄，哎，我也有个问题。你说。我教外星人的事。昨天你们去传福音怎么样啊？哎，别提了，我俩刚到福音对象家门口，邻居就出来了。我们怕被举报，就没敢进去。是啊。这邻居可得防备啊，都可能是大红人的眼线。我们啊，没敢疏忽。谨慎是应该的。可邻居看见了，他也不能确定咱就是信神的呀。谁家没个亲戚朋友啊？他不一定能举报。这种情况都不去传福音了，不就耽误事儿了吗？是是是。我们传福音出过事儿。一遇到环境就有些胆怯。共产党再疯狂，不也在神的手中吗？他就是为神的工作效力的。这些年，
大红龙一直拦阻破坏神的做工，但神的国度福音照样扩展开了，已经传遍中华大陆。是是，全能神说，我们都相信神要做成的事是任何一个国家、任何一种势力都无法拦阻的，而那些阻挠神做工、抵挡神说话、搅扰破坏神计划的，终会得到神的惩罚。阿门。神的话说得多清楚啊！我们得相信一切都在神的手中。嗯，是。以前啊，我在一个村传福音，被村书记盯上了，五六个村干部把我押到了村委会，一个劲儿的盘问我，还威胁要报警抓我呀。我就祷告神，想到了全能神的话：不要怕这怕那，万军之全能神必与你同在，他做你们的后盾，做盾牌。阿门。我就有了信心，不再受他们辖制，还给他们见证全能神的末世做工。真好啊！是。后来接待家弟兄跟村委会说了一些好话，他们就把我放了。我们回到家，赶紧转移神话书籍，书刚装好，警察就到了。我骑上摩托车就从后门跑了。哎呀，感谢神保守啊！真是太惊险了。所以啊，不管临到什么难处，我们都得对神有信心呢。嗯，神会为我们开辟出路的。阿门。感谢神，你的经历挺好，我听了很受激励啊。是啊，听了你的经历啊，我挺蒙希望。我们啊，临到事就胆怯，光想着保全自己，对神的信心还是太小啊。是啊。我们也得多依靠神啊。嗯，明天啊，我们就去给他传福音。嗯，好。陈弟兄，哎，现在新成立的教会啊，带领执事都选出来了。啊，我们想下周给他们去同工会，你看怎么样？是啊，下周。嗯，那不耽误事儿吗？咱们办事儿得雷厉风行啊。现在新人都在积极传福音，咱们得加紧给他们聚会。浇灌他们明白真理，能见证神，这是咱们的职责。拖拖拉拉的，能做好教会工作吗？嗯，那你说啥时候聚会呢？明天就去。明天？啊，前两天几个姊妹在李庄聚会被抓了，现在警察在那一带查得紧，是不是等找个安全的地方再聚啊？是啊，是啊。聚同工会不能耽误。共产党抓捕这些年都没停，怎么能耽误同工会呢？多安排俩放哨的就行了。嗯，行。人未经救赎以前，已有许多撒旦的毒素种到人里面了。人经过撒旦败坏几千年，里面已经有抵挡神的本性了，所以人被救赎出来之后，只不过被赎回来了，就是用重价将人买回来了。但人里面的毒性并没有去掉，就这样的污秽的人还得经过变化，才有资格侍奉神。警察，都别动！别动！快开！别动！别动！别动！蹲下！蹲下！蹲下！别动！放好，放好了，放走，放好了。我们犯神法了，你凭什么抓我们？少他妈废话！有人举报你们非法聚会，给我搜。是。蹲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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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蹲好了，老实点。妈的，审理三次了，连姓名住址都不交代，说。你到底叫什么名字？家住哪儿？快说，快说！你到底是不是教会带领？不是。我们信全能神，神是我们的带领。真他妈嘴硬！你要信，就去三字教堂信耶稣，接受共产党的领导，政府才支持。你为什么偏要信全能神呢？
全能神就是主耶稣回来了，是救世主降临，发表了许多真理来拯救人类。我传福音就是让人接受神的拯救，脱离大灾难，这是多好的事。你们为什么要抓我呀？妈的，说的一套一套。你肯定是教会代理，教会的钱放哪儿了？赶紧交出来，快说。妈的，非得给你判刑，我就不信日本李红你。下次给他开车，绝对给他开车。来了来了，哎，好了，回来了。哎，大爷，我给你揉揉。怎么样？车，快快快，别玩了。老大，疏忽吗？好。替我们好好给你揉。先来的，过来，快点，老大喊你呢。磨磨唧唧的，没听见是不是？快走，快点，快点，给我蹲下，蹲下，快点，蹲下，快点。哼，就你狗日的还现神呢？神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哪儿啊？在哪儿？老子就是你的神！吃上了吗？啊？在外边是警察管你。你进到这里面，就是老子管你。得听大哥的，得听老大的，听老大的。说，你们教会的钱在哪儿？把钱拿来。快说！快说！赶紧说！说！不说是吧？他妈给我起来！不是，他妈的是说还是不说？快坐！他妈说，我叫他妈不说，别打！别打！我打！叫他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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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前两天几个姊妹在李庄聚会被抓了，现在警察在那一带查得紧，是不是等找个安全的地方再聚啊？是啊，是啊，聚同盟会不能耽误，共产党抓捕这些年都没停，怎么能耽误同盟会呢？多安排俩放哨的就行了。神啊，我们太狂妄了，是我独断专行。该受管教，该受惩罚呀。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神，从来就没有什么救世主。天地万物是自然形成，人是猿猴进化而成的，所以有神论是不现实的。只有相信唯物论、进化论，信仰马列主义，这才是永恒的真理。哎，把眼睛睁开，好好看。宗教信仰是虚无缥缈的，是封建迷信，是麻痹人民的精神鸦片。相信有神是愚昧无知的表现。不许祷告，你来读。我只读全能神的话，神的话是神的，你这都是无神论的话，抵挡神、亵渎神的话，我不读。你脑子里想的都是神，不许说神，只许你看共产党的书，接受共产党的教育。不许
什么杯子？是不是祷告呢？给我老实点！到底念不念？你们想让我背叛神、亵渎神？不可能！你这是公然对抗、不服管教，这就够给你判刑的！你个狗日的，十多天了，一句话也不念！去，把条子拿过来，给我把地扫了。快点！去那边扫去。哎，他妈的眼瞎呀！这儿没扫干净，再给我扫扫。看什么看？快点！转过来，扫干净。哎，这儿，把这儿扫扫。个狗日的，滚！给我扫干净。床底下，给我蹲下来扫。里边儿，快点儿！这都十多天了，你还顽固不化？告诉你，我们给你做了长期教育改造的计划，要不惜一切代价转化你。我们的党是战无不胜的，改变你只是时间的问题。我信神是神命定好的，我的信心是神给的，人怎么能改变这一切呢？就像你们信马列无神论一样，也没有人能改变你们。现在我信全能神，读了很多全能神的话，明白了一些真理，你们就更没法改变了。你们的计划只能是一场空。全能神说，人的心、人的灵在神的掌握之中，人的一切生活也都在神的眼目之中。无论你是否相信这一切，然而任何一样东西，或是有生命的，或是死的东西，都将随着神的意念而转动、变化、更新，以致消失。这就是神主宰万物的方式。别说了，从今天往后，不许你再提神字。你再提神，我们绝不客气。快说，我信的是邪教，是骗人的。快说，你胆敢对抗？我头疼，发晕。刚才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头疼？你要是敢装病，非给你判刑坐牢。血压还是没有降下来。给他药量加倍，一小时量一次血压。行。三天了，血压一直往上升，高压已经200了，这很危险呢。是啊，国保队真是的，怎么把病人往这儿送？要是死在这儿，算谁的责任呢？魏班长，嗯，咋样了？你这几天连续发烧，血压也高，我们
没法给你上课了。十四天了，你还挺顽固，让你说一句骂神的话你也不说。看在你有病的份上，我们就放过你，以后不要再信神了，否则再让我们抓住，那你就只有坐牢的份了。明天你可以走了。你说什么？明天你可以回家了。真是意想不到啊，全能神呐，我感谢你为我开辟出路啊。人有了狂妄的本性，有了狂妄的实质，就能常常背逆神，抵挡神，就能不听神的话，就能对神有观念，做出背叛神的事来，还能做出高举自己、见证自己的事来。你说你不狂妄，那假如把一处教会交给你，让你自己带领，我不对付你，神家也没人指责你、帮助你，你待一段时间就把人带到你的脚下了，就让人都顺服你了，甚至都高看你、仰望你。为什么能这样呢？这是本性决定的，这纯属自然流露，你不用特意学别人，也不用别人特意教你，也不用别人命令辖制你去这样做，自然就形成一种局面。你所做的一切都是让人高举你、夸奖你，都是让人崇拜你、顺服你，一切都听你的，让你做带领，自然就带出这种局面，想改变都不行。这种局面是怎么形成的？就是人的狂妄本性决定的。狂妄的表现就是背逆神、抵挡神。人狂妄自大、自以为是，就能搞独立王国，就能搞自己的一套，就能把人都拉到自己手里，拉到自己怀里。人能做出这样狂妄的事来，就能证明这种狂妄本性的实质就是撒旦，就是天使长了。人狂妄自大到一个地步，就能心中无神，就能把神放在一边了，就想自己当神，让人都听你的，这就成天使长。你有撒旦这个狂本性，心里就没有神的地位了。你信神，神也不会承认你了，神会把你当恶人淘汰。你们的形象比神还高大，你们的地位比神更高，在人中间的威望更是不用提，你们竟成了人崇拜的偶像，你不是成天使长了吗？显明人的结局之时，也就是拯救的工作接近尾声之时，你们中间有许多人是不可挽救的尸体，务必得淘汰。神的话揭示的就是我的情形，一点都不差呀。我的性情太狂妄了，有点恩赐，能做点工作，就把自己看得很高，就常常占地位教学人，给人当师傅。我真是狂妄的失去了理智啊！
因着我独断专行，任意妄为，导致弟兄姊妹被抓，遭受迫害，也给教会工作带来了亏损。我真是作恶呀！如果没有这一次的管教惩罚，我不知要狂到什么地步啊！我清楚地看见，我走的就是敌基督的道路。我跟保罗是一样的心情。保罗因为狂妄自恃，总显露自己，见证自己，丝毫不见证主耶稣基督，不传扬主耶稣基督的话，不但没有生命进入，还利用受苦付代价跟神搞交易，想换取公义冠冕，还厚颜无耻地见证自己活着就是基督，取代耶稣基督在人心里的地位，最后遭到神的惩罚咒诅。是，如果没有神的拯救，我的下场跟保罗是一样的。我太需要神的审判刑罚了，我感谢全能神这样拯救我呀！感谢神啊！这两天我读了两段全能神的话，特别受感动。咱们一起读读吧。好啊。嗯。1010页。我来读吧。好。你们的本性就是没有刑罚咒诅，就不肯低头，也不肯服气。没有眼见的事实，就达不到果效。你们的人格太低贱，不值钱。不用刑罚审判，难得将你们征服，难得将你们的不义不服压倒。你们的救星实在是根深蒂固，若将你们放到宝座上，你们就不知天高地厚了，更不知何去何从。你们连自己从哪儿来的都不知道，怎么能认识造物的主呢？没有今天及时的刑罚与咒诅，你们的末日早就临近了。更何况你们的命运不更是危在旦夕吗？没有这及时的刑罚审判，你们不知要狂妄到什么地步，也不知要堕落到什么地步。这刑罚与审判将你们带到今天，维持了你们的生活。若仍按着你们的父亲那样教育你们，你们不知要进入什么天地之中。神审判也好，咒诅也好，总之对人都是成全，都是为了成全人里面不洁净的东西，借着这样的方式给人带来了熬炼。人里面缺少的，借着他的说话做工达到了成全。神所做的每一步工作，不管是话语严厉、审判、刑罚，对人都是成全，实在太合适了。神历世历代都没有做过这样的工作，今天坐在你们身上，使你们领略到了神的智慧。虽然你们里面受了一些痛苦，但总觉着心里踏实得平安。你们能享受到神这部做工，这是你们的幸福。不管以后能得什么，总之看见今天神在你们身上做的工作，全都是爱。感谢神。人不经历神的审判熬炼，总是在外面做，外面热心，性情总也没有变化，这能算是被神得着？现在虽然人里面还有许多狂傲的东西，但人的性情比以前稳定多了，
神对付你也是为了拯救你。当时可能你受一些痛苦，但到有一天你的性情得变化了，那时回头一看，神所做的工作太智慧了，到那时你也就能真正明白神的心意了。阿们。阿们。神的话说得太实际了。是。经历了神话语的审判刑罚，虽然我们受了一些痛苦，但是我们认识了自己，明白了真理，看清楚自己走的就是敌基督的道路，就是保罗的道路，就是抵挡神自取灭亡的路啊。是是。同时也看见神的公义性情不容触犯，赶紧刹车回转，走追求真理的道路，这是最大的收获呀。阿门。阿门。谢谢。若不接受全能神的做工，永远也得不到啊。阿门。感谢神。感谢神。被抓作奸的经历太宝贵了。是。如果没有神的管教，没有神的审判刑罚，我们都会因着抵挡神而沉沦灭亡的。是是是。我现在只追求得着真理，只追求脱去败坏性情，达到性情变化，好好接受神的审判刑罚，达到真正蒙神拯救，这才是最重要的呀。神来在地上，主要是说话，你接触的是神的话语，是神的话语，看的是神的话语，听的是神的话语，受的是神的话语，经历的是神的话语。神这次道成肉身，主要是借着话语，借着话语来成全人。他不显神迹奇事，尤其是不做耶稣做过的工作，虽然都是神都是肉身，但他们的职分并不相同。今天神道成肉身，主要是为了完成化在肉身显现这工作，用话语来成全人，让人接受话语的对付，接受话语的奥秘。在他的话中让你得着供应，得着生命，在他的话里让你看见他的作工，他的作为。神用话来刑罚你，来熬炼你，所以就是你受痛苦也是因着神话而受的。神在末世做的工作主要就是用话语来成全每个人，用话语来带领人，他做的全部工作都是借着话语做的，不用事事来刑罚你，不用事事来刑罚你。说在末世神道成肉身，主要是用话语，用话语来成就一切，用话语来显明一切，用话语来显明一切。